大王叫我来巡山呐、咿儿哟，啊咿儿咿儿哟。想对我眨眼睛，鸟儿唱歌给我听。这不是跟刚才。山间的水，他是自我介绍。无比的甜，不羡鸳鸯不羡仙。太阳对我眨眼睛，鸟儿唱歌给我听。我是一个努力干活还不粘人的小妖精。大王叫我来寻山。这个不就是那个陈哥吗？最红的那个吗？不是吗？对对对。哎呀。是吗？他是吗？是。他唱我的歌怎么办？大王叫我来寻山，大王，我把人间转一转，打起我的鼓，敲起我的锣，生活充满节奏感。大王叫我来寻山，抓个和尚做晚餐。这山间的水无比的甜，不是鸳鸯不羡仙。太阳对我眨眼睛，鸟儿唱歌给我听。我是一个努力干活还不粘人的小妖精。公子做眼睛，把我听，不错。我是一家子爱奔奔还接近逛街的小妖精，漂亮。莫问我从哪里来，要莫问我到哪里去，准备出不加闹事出的瓜子跟我一个表情。哼，没见过你这么笨。你们一起打，我们大姐姐妹俩去打，我们都会打，弟兄姐妹俩，不要去打，不要去打，我都不想你们就在这一起打，这一步吧，我们你需要我们，我们怎么能